这是我们在贝尔法斯特新月教堂的第五篇，也是最后一篇圣诞读物，马太福音第二章，博士的来访。当希律王的时候，耶稣生在犹太的伯利恒，有几个博士从东方来到耶路撒冷，说，那生下来做犹太人之王的在哪里？我们在东方看见他的星，特来拜他。希律王听见了，就心里不安，耶路撒冷合城的人也都不安，他就召集了祭司长和民间的文士，向他们说，基督生在何处？他们回答说，在犹太的伯利恒，因为有先知记着说，犹大地的伯利恒啊，你在犹大城中并不是最小的，因为将来有一位君王要从你那里出来，牧养我以色列民。当下希律暗暗地召了博士来，细问那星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就差他们往伯利恒去，说，你们仔细寻访那小孩子，寻到了就来报信，我也好去拜他。他们听见王的话就去了，在东方所看见的那星忽然在他们前头行，直行到小孩子的地方，就在上头停住了。他们看见那星就大大的欢喜，进了房子看见小孩子和他母亲玛利亚，就伏伏拜那小孩子，揭开宝盒，拿黄金、乳香、木药为礼物献给他。博士因为在梦中被主指示不要回去见希律，就从别的路回去了，逃往埃及。他们去后，有主的使者向约瑟梦中显现，说，起来，带着小孩子同他母亲逃往埃及，住在那里，等我吩咐你，因为希律必寻找小孩子，要除灭他。约瑟就起来，夜间带着小孩子和他母亲往埃及去，住在那里，直到希律死了。这是要应验主及先知所说的话，说，我从埃及召出我的儿子来。希律见自己被博士愚弄，就大大发怒，差人将伯利恒城里并四境所有的男孩，照着他向博士仔细查问的时候，凡两岁以里的都杀尽了。这就应了先知耶利米的话，说，在拉玛听见嚎啕大哭的声音，是拉杰哭他的女儿，不肯受安慰，因为他们都不在了。希律死了以后，有主的使者在埃及向约瑟梦中显现，说，起来，带着小孩子和他母亲往以色列地去，因为要害小孩子性命的人已经死了。使徒约翰拓展了我们对耶稣的理解，太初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这道太初与神同在，万物是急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急着他造的，生命在他里头，这生命就是人的光，光照在黑暗里，黑暗却不接受光。有一个人是从神那里差来的，名叫约翰，这人来为要做见证，就是为光做见证，叫众人因他可以信。他不是那光，乃是要为光做见证，那光是真光，照亮一切生在世上的人。他在世界，世界也是急着他造的，世界却不认识他。他到自己的地方来，自己的人倒不接待他，凡接待他的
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赐他们做权柄，做神的儿女。这等人不是从血气生的，不是从情欲生的，也不是从人意生的，乃是从神生的。正如以赛亚书第53章所说，我们所传的有谁信呢？耶和华的臂膀向谁显露呢？愿上帝的话赐福给我们，阿们。Despite the beauty and joy we experience, our world is filled with problems, outrage, and pain. A cost of living crisis, political instability, and the war in Ukraine, to name just a few from the past 12 months. And our lives are also filled with challenges and pressures. All too often, relationships break down, or we experience struggles with depression, anxiety, or addiction. And it's natural to ask why, to look for answers, but satisfactory answers seem difficult to come by.But have you ever considered the claims the Bible makes about the human condition? At the start of 2023, we want to give you the opportunity to do just that. We want to listen to Jesus as he encountered a cross-section of society in the Gospel of John. These were individuals like you and me, people experiencing problems and pain, people with opinions, people looking for answers, people asking why. We'd love you to join us on Sunday mornings in January at 11 a.m.for our new series on Encounters with Jesus. Come along, look for yourself, ask questions, and find answers that really do make sense.